三顆雞蛋，喂！我要加點那個忌廉啊，鮮奶油一點點就夠。嚼軟它們，剛剛彎了，要加點鹽巴。來了，哇！金廚房呢故意放個不粘鍋仔，然後呢，拿走不用。然後我們用這個不鏽鋼，輕手穩重。我先擦一擦這個表面，沒意義的這個動作，單純有一些小動作啊，所以先開這個中火左右預約啊。嗱咁樣水上去，嗱咁樣未得啊，還沒行。來，而且你們用盡量用小一點啊，這個有點太大，小一點呢比較好炒啊，熱呢集中一點啊。嗱咧，這些水咧咁樣倒下去，一點點咁樣，你看見到水珠咁樣咧就 OK 啊。嗱，我現在那個火咧調呢個小火，加點橄欖油咯，正啊正。我一點點冒煙彈下去，之後用叉子比較帥啊，瘋狂掉咁樣，哇！你睇不知嘛，你睇完全不知。哇！你睇完美，哇綠綠，我通常這個狀態咧，喺有些單一咧，有點生，我通常關火咧，放佢多一陣，我攞個靚啲，加點黑胡椒啊。哇！你睇下多完美，我記得我以前拍過，但是很多人一直問，好似沒看過，再拍多一次又可以偷懶啊。